立正，行礼，请坐。啊，咱拄只讲到讲吼，咱过去的教育呢，完全是无台湾的教育，伊无互咱知影咱台湾的历史。啊，啊，这种的情形呢，其实咱台湾嘛毋是唯一的吼。你若就世界各国迄挂方殖民被殖民的国家来甲看的时阵吼，差不多有这种的历史啦。哦，咱以越南就好，越南呢过去嘛捌互中国、法国殖民过。哦，啊，伫中国殖民的时阵呢，因有发生什么款？情形，甲咱台湾嘛差不多呢。伊嘛是拢无越南的教育。啊，咱用这个越南的一个历史学家叫陈仲金吼，陈仲金，伊就捌讲过吼，伊就讲咧，过去即中国统治越南迄段历史呢，哦，唔管大人囡仔，啥物人去读册呢，拢干那学中国历史，拢无要学本国史。哦，啊，写诗、写赋、写文章嘛爱根据中国的古典。哦，啊，对本国的代志拢无要提起，哦，啊，把家己的历史当作无重要，哦，认为讲知影也无路用啦。为什么是安尼？因为自古以来拢无家己的国文啦。哦，啊，这个越南这陈仲金所描写的这个情形呢，拄好甲咱台湾一模一样啦。哦，包括我过去嘛是读大学以前嘛是对台湾历史、对台湾的文学、台湾嘅嘛拢无了解啊。哦，对台湾的地理嘛无了解咧。哦，譬如讲原住民的文化。咱嘛无了解，客家文化无了解，哦，咱这族群的文化拢无了解，啊，为什么安尼？因为外来统治的关系，伊无互咱家己认捌咱这块土地的过去嘛。好，过来，好，啊，咱拄则讲着讲，啊，咱台湾完全拢会使讲是无台湾语文的教育，哦，无互咱知影历史，嘛无互咱家己讲家己的话，哦，啊，咱就来举具体的例啦，吼。譬如讲咧，咱以这个每礼拜啊，内底呢语文的课，为小学、大学呢，伊的上语文的课呢，伊的比例是安怎啦？我有甲做一个统计啦，吼。你若华语呢，北京话吼，北京话，也是讲所谓的国语呢，一礼拜几节？国小差不多五节至十六节啦，国中差不多四节甲五节啊，甚至甲大学呢，嘛差不多四节甲六节的必修课哦。譬如讲像阮成大爱四学分哦。啊、哦，你一定爱修个必修课，爱个四个学分哦。啊，有个学校爱要求六个学分哦。啊、哦，为小学甲大学拢爱，平均的拢总的花去一礼拜才几节，十七节到二十四节啊。啊、哦，十七到二十四啊。啊，英语嘞，英语为小学甲大学合合的嘛，差不多十二节至十六节啊。啊、哦，啊，咱台湾的语文呢，原住民也好，客家也好，台语也好，几节？一礼拜一节，就是国考啊，尔啦。只有小学一个礼拜一节的原住民，或者是客家，或者是台语课啦。学校一礼拜才一节，所以呢，华语等于偌济？华语若甲找一个平均数，一礼拜准二十节好啊。啊，台语才一节，等于是二十比一呢。啊，这个是语文课尔呢。啊，若语文课以外，譬如讲你读物理化学，拢完全拢用北京话呢。哦，咱即摆记的这是干语文课内底的比例，华语比台语。甲比本土语言是二十比一呢，二十比一呢，这就亲像啥？人华语吼，一天食三顿啦，啊，逐顿拢食白饭，拢互你食较饱啦，甚至佫有宵夜通互你食呢，啊，你食较足长的啦。啊，咱本土语文呢，一礼拜只互你食一顿暗暝啊啦，哦，一礼拜食一顿暗暝啊尔，啊，你枵死啊袂？剩饭枵死的咧，啊，这就是咱即摆的情形啦。咱是比英语搁较不如呢，人英语一礼拜搁有十通节呢，吼、哦，咱台湾本土的语文，无论你台语、客语、原住民语，才一礼拜一节，搁是国小尔呢，四十分钟尔呢，剩半夭时的嘛，啊，这搁是干为两千年以后才有呢，你若两千年以前有无半节呢？所以啊，咱伫六月嘛，搁有本土社团去教育部去争取。哎，行咱台湾语文教育权，还我们台湾语文教育权。啊，结果教育部安怎甲你回？伊讲吼，啊，一礼拜一节就足济啊啦，啊，若佫加吼，会增加学生的负担啦。讲即个话啦，哦，讲吼，迄无多佫加啦，啊，若佫加会增加学生的负担啦。啊，结果呢，上恶是啥？过几工，教育部虽宣布讲吼，
高中爱必修中华文化基本教材，迄、那个四个小，迄、那个四学分呐、啊。随过顿讲，过无几讲，随宣布高中爱阁读文化基本教材，吼、哦，就是啊四书五经，讲爱阁读四个学分呐、啊，而且爱分四学期哦。伊台湾讲伊无开四学期就两档，连续两档爱阁加修，拢总爱加修四个学分呐、啊。啊，咱要求台湾语文，伊讲吼，即增加学生负担，啊课排袂落啊，拢满。结果过无几工，随甲你扇一个嘴皮，讲吼，啊爱修中华文化基本教材，安尼敢有可恶？真系作恶真诶，毋啦可恶尔，是恶真诶。哦，所以呢，台湾语，咱台湾语文就是安尼互糟蹋嘛。诶，二十比因诶，佮伊讲咱成绩啦。啊，因二十呢，二十外呢，哦，啊你若甲遐用华语做教学语言呢？甲算咧，哦，迄阁愈侪呢。啊，咱即摆台湾就是安尼啊。啊，结果你啊看，单方面，伊竟然敢讲咱这吼、哦、要用母语的是台语的三分主义。一节甲二十节，啥物人较三分主义？啊，伊拢无讲因华语的霸权咧，华语的霸权拢唔讲咧。哦，好来后一张。啊，咱阁来看。啊，来把咱啊个后一张好啊。咱来检验一下政台一下啊。哦陈方敏啊，伊讲吼，伊较多元主义，啊，咱这主张本土语言拢是沙文主义，啊，拢是霸权。咱来看到底是啥物人霸权啊？到底是啥物人白平无要共念甲学？哦，睁眼说瞎话。咱来看政大、政大陈方敏主政下政大台湾文学所，伊是安怎？你来看，因的课程有台湾语文的课无？台语也好，客语也好，原住民也好。无半节啦，毋像国语会当上正大，伊个即个课程开个历年来拢无半节课甲台湾语文有关系啦。啊，过来伊个入学课，硕士班个入学课伊个考啥？国文、英文、台湾文学史、文学理论、啊中国文学史，你啊看，因个正大台湾所考国文，啊国文对一国个文，当然嘛中国语文。啊，过来伊个考啥？中国文学史啦。你看有夭壽啊无？台湾无啦，是讲着爱去考中国文学史啦。哦，啊，咱搁来看伊个即个毕业的要求啦，毕业语文要求，就是你要硕士毕业、博士毕业，哈、哦，有一个语文的要求。伊要求啥？要求英语甲第二个外语啦。第二个外语就是英语以外，哈、哦，日语啦、德语、法语，迄拢无要紧，但是有包含台语无？台湾语言伊无包含啦。安尼，敢是台湾无落去？是英文系，还是中，还是中文系，还是台文系？完全把咱台湾语文排除在外啊！啊，是啥物人较在化台湾文化？哦，啊，咱要求讲，咱台湾文学系或者是台湾文学所，应该包含原住民的，应该包含客家，应该包含台。我们这样主张说，我们这样是在化台湾文化啊！他只有华语，说他这样是多元啊！啊，你恶极了，不恶极，真正是。足酷型的呢，安尼伊阁讲会出来呢，文章也敢写呢。中国人就是安尼啦，真正是恶质啊！啊，咱阁来看吼、哦，啊，即张跳过好啊。各位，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伫2001年有公布一个世界文化多样性宣言，吼、哦。阁较早进前伫1996年，吼、哦，嘛有200几个。政府 NGO 的组织甲即个国际笔会呢，因有宣布一个世界语言馆宣言。啊，这两个宣言拢是讲啥？拢是讲咱即个世界上真侪弱势语言文化豆豆伫流失，就亲像讲迄个白纸上白纸啦，哦，亲像海岸啦、海底啦，拢强要消失去共款。啊，咱着爱安怎？爱甲保护，毋啦保护呢，爱去甲发展，互有空间。伊会当用伊个母语来受教育，啊，爱享受媒体上个传播个即个权利呢。人联合国、世界各国即个笔会是安尼要求呢，也就是讲，换做咱台湾个情形来看，就是讲，咱用咱台湾个语文来受教育，来伫媒体上有发言权，即是应该受到保护保障个呢。结果，中华民国政府完全拢无要插你，啊，然后过来抹黑讲。您这用台湾语文的吼，心胸狭窄，就是地方文化。人世界联合包括联合国都安尼宣言的呢，各位有趣味上外网站吼，拢有遮详细条文，各位拢会当看。
内底个条文讲到啥，包括即个世界文化中心内底讲到，每一个人拢会当用伊所选择语言，特别是家己个母语来创作文学，来传播，这是人安尼要求个。过来包括即个世界语言馆内底嘛讲到，每一个人拢应该有权利用因迄个所在语言来作为个教育个语言，甚至个大学每一个大学内底应该保障每一个语言，吼、哦，来正做一个教育的一个科目呢。咱举一个例子好啊，这个美国的这个夏威夷，吼、哦，夏威夷大学呢，各位若有机会你甲查看卖呢，我前一阵仔甲查，因去年呢，顶学期呢，夏威夷大学干那一个大学哦，因开的有关夏威夷的遐、那個。伊个原住民，因为夏威夷遐差不多有一趴至两趴，即个原住民吼，因一学期开个甲原因当地原住民有关系个语言个课，都几个学分，150几个。啊，若佫加上文化个课嘛，佫有150几个，差不多300个学分啊。一个大学开300个学分，是干当地个原住民个语言或者是文化有关系呢？有300个学分呢。啊，咱台湾呢？你若甲全台湾的大家加加起来嘛，无甲300个学分呐，甲台湾语文有关的无甲300个学分呐。啊，咱独独咱一个学校的开遐济呢，结果咱你啊看政台完全拢无啦。安尼伊甲你讲，伊是台湾文学硕，啊，佮有资格，佮有迄个面，佮有迄、那个，佮毋知建设踮媒体顶头伫甲咱抹黑讲，啊，恁遮做本土语文的，拢是窄化台湾文化。结果窄化台湾文化是啥？真正的人呢？把台湾把变作中国化是啥物人？拢遮个人呢？哦，好来，啊、哦、一张吼、哦，好，咱拄则讲，这是咱台湾的一个情形啊。即摆咱过来看，哈、哦，汉字文化圈伊个情形到底是安怎吼、哦？咱就以韩国甲越南来做咧，各位了解讲，台湾是安尼，啊，咱外国是安怎？哦，好来，啊、哦、一张吼。咱即摆看，这是即个韩国伊个文字。我想大家即几冬，因为即个韩国出吼真济，电视也好，啊，也是讲即个电影也好呢，啊，真济人拢爱看吼，就是对即个韩国字无青分啦吼。啊，即个韩国字是安怎来的？各位，韩国话、韩国字，伫过去一百冬前嘛是用看袂起个呢。迄是嘛，1945年以后，因则甲韩国字。韩国语文宣布成做因个正式个语文呢，短短才60几冬个时间尔。伫过去伊嘛是看袂起个，甚至韩国人家己嘛看袂起因个韩国文字呢。啊是安怎个转变？啊，咱就来讲一下这段历史就好、啊、来。这是因即卖即个报纸，啊，这是10冬前，我住去海外大学个时阵，啊，伫因个图书馆拄啊现着这份报纸，啊，迄当时拄啊好李登辉前总统呢。有讲到这个两国论，所以韩国的报纸嘛有报，啊、哦，你来看，因的报纸差不多无几字是用汉字啊，但是古早时韩国是用英文，是用汉字的哦，是尾啊，因才把汉字提掉哈、哦，所以即马差不多是存这个汉字，存这个文言，存这个专有名词，啊、哦，搁会藏汉字，剩的主要拢用韩文，啊、哦，因韩国字叫做韩文，韩国哈、哦，来啊，点好，哎，这个韩文是安怎来的呢？伫古早的时阵呢，韩国拢是用文言文，用汉字呢，吼、哦。啊，到差不多15世纪的时阵呢，因的这个李世宗，啊、哦，世宗大王呢，伊就伫遐反省啊，伊讲吼，咱的话甲中国话都无共咧，啊，你用这文言文来书写，吼、哦，无够适拍啦，迄、那个开口韩国的开口走袂出来，无法度完整来表达咱韩国人的开口咧。所以伊就下令叫因个学者讲来，恁去发明一套韩国文字，啊，这套文字爱当完整、真适派来表达到咱韩国话哦。啊，因就去研究啊，几冬了，当然因就发明出这套叫韩文，这套文字呢。啊，伊这发明出来了，当然世宗大王就要宣布使用。所以咱即下看这分明证明，就迄当时伊所宣布讲要使用这套韩文的一个分明证，一个。等于是一个公文就对了哈，来后一张哈，啊，这个伊这个公文到后一张，
伊这个公文有两个版本，一个是汉字的版本，吼，全部汉字；啊，另外一个版本是汉字加因这原文南州话的版本，吼。啊，这内底写啥？伊讲国之语音异乎中国，以文字不相流通，故移民有所欲言，而将不得心机情者多也。意思讲，啊，咱都无共国啊，咱无共啊，无共国，佮无共语言呐、啊，哦，人个概念就是安尼样。好啊，先生。啊，虽然呢，这个李世宗有宣布要使用这套原文啦，唔过呢，敢有遐简单讲宣布使用就使用？无啦，拄到的反弹，拄到的阻碍，甲咱即马同款。哦，拄到啥物阻碍？伊还袂正式宣布进前，伊的下骹手人就有人带头出来反对啊。是啥物款的人？就是一寡既得利益者、既得利益者，是啥物款的既得利益者？对，文言文的既得利益者就出来反对啊。啊，这种跟咱台湾即马一模一样啦！你看台湾的文言文的基调利益者，还是中文的基调利益者，都拢出来了嘛？啊、哦，啊，以这个一片颠覆体学为主的这个基调利益者呢，因就带头出来反对。啊，反对安怎呢？咱举一个例啦吼，一四四四年崔万里，伊就上诉反对世宗推行言文。啊，上诉的诉文是用文言文写，咱个。原文甲引用出来，伊个原文是安尼，伊讲吼，啊，伊写足侪点，咱看其中一点。第一点，伊讲吼，五条自祖宗以来呢，自成时代一尊化者，一尊化字啊。讲咱中国就用文言文，啊，咱韩国是算啥？咱来对你用就好啊，你太呾计较，啊，用这种遮抽象无水准的文字，咱要用唔得用迄有水准的，啊，啥物是有水准的？文言文较有水准的。所以，因的头壳内底嘛是这种啊，大中国的思想啊，啊，来后一点，好、哦，啊，佫真侪点的，啊，真侪伊的论述拢是讲，啊，你用这韩国字，就足无水准啦，啊，以前也无人用，咱用这要创啥？哦，啊，咱要用台用较有水准的，台用中国文字，啊，照中国标准来行，啊，种想法佮即卖差不多一模一样啊。即卖你若讲到台湾语文，就伫遐讲啊，啊，过去也无人安尼用啊，啊，用这台湾语文创啥？啊，这粗俗也无几人会晓啊。啊！遮低落的文字，遮粗俗的文字，无水准的文字，你用遐要创啥？哦，啊无就讲，啊你这是心胸狭隘啦！哦，拢一模一样的这种心态，看轻家己的心态。哦，但是呢，这个李世宗伊要是真坚持，伊刚刚嘛是爱推行，所以伊在位十几冬呢，伊继续推行。可惜过十几冬了，伊就过身去啊！过身去了，这个原文的命运是安怎？就用禁止啊！推行几十冬尔，是安怎样禁止？因为呢，李世宗过身了呢，韩国因的朝廷内底就开始来斗争啊，两派人咧斗争，而且斗争呢，甲即卖政治共款，就写乌函，就拢开始会共对对方骂哦。啊，迄当时即个因宫廷内底咧斗争呢，会写乌函，啊，遐乌函拢用啥？用原文写会较济啦。啊，为啥要用原文写？因为原文较简单学啊，较侪人看有啊，啊看汉字的人较少啊，啊原文足简单嘞，学几句话啊就会晓。啊，你若汉字要学较会吼，真学呢，真困难。咱俗语有讲吼，讲汉字若要读会捌，喙手就拍死板，哎，喙手就拍死结。汉字你空虚字典四万七千几字，你要逐字捌到头吼，真困难啊。所以呢，迄当时真侪乌含都拢用这个原文写。啊，尾啊，后来这个其中一个敢若燕山君呢，因这派呢得到政权了呢，伊就下令禁止使用原文。为啥伊要禁止原文？伊就想讲吼，啊，当初甲抹乌甲写乌含甲骂，拢用原文啊，迄表示原文吼，先过简单就学会晓，袂使。甘愿互民众、互人民做青面牛，嘛毋通互伊捌文字，捌文字了又去造反，会甲变啊。所以伊为着要垄断这知识，垄断知识呢，所以伊就下令禁止言文。伊甘愿互民众做青面牛，嘛无爱互因捌字，嘛无爱互因有法度读册写字咧。所以呾下令禁止这个言文。所以从此以后呢，言文就互打入冷宫啦，村一挂花香啦，也是讲一挂查某人啊，啊偷偷伫使用尔。啊，若是做官，若是查甫人呢，你若想要做官呢？啊，你得爱用啥？得爱用汉文，得爱用汉字文言文。
啊，所以你看，为迄当时到甲差不多1945年，才重见天日啊。经过400几冬，伊才阁有出头的机会。啊，伫迄400冬当中，拢是安怎？拢是互看轻的啦。啊，是为安怎那会阁变起来，会阁出头的机会？就是20世纪以后呢，啊，这个日本占领韩国，啊，韩国当然要起来反抗嘛，啊，要起来这个。抵抗这个日本的殖民统治吼，想要韩国独立的，所以因遐知识分子开始讲哦，伊讲哦，咱若是要传播这个民主的思想，传播这个反外来统治的思想，咱这个文字功夫足重要，因为古早无收音机、无电视机，你要传播拢是爱透过啥，嘴嘟嘴在讲，啊无就是透过报纸尔，啊你报纸你就爱会晓读、会晓写。啊，你用汉字较恶嘛，较少人会晓。但是你用原文，会当较紧，较侪人会晓。所以呢，得用原文。哦，所以迄当时因个知识分子讲哦，开始咧推行原文。所以他100冬就因就成立即个韩国语文学会，开始咧推行原文，咧推行即个原文哦，就是韩国文字啊，进行标准化现代化的工作。啊，等到1945年日本战败投降了呢，啊。韩国呢，因就开始恢复使用因的韩文，无阁用日文嘛，无阁用汉文，啊，大概情形是安尼吼。好，啊，一张吼。好，啊，过来，咱接下来讲这个越南的情形吼。好，来阁试一个。即摆看这首诗是胡志明所写，啊，胡志明是啥？哦，是这个越南的，等于是国父啦，哦，因的这个。越南近代建国的一个领导者胡志明吼，伊被关伫监狱内底所写的一个诗吼，叫《狱中日记》，伊收录真侪伊关伫遐的时所写的诗吼。啊，伊被关是予啥物人关？伊看嘛，伊是予啥关？哦，咱可能想讲是予法国人关的吼，其实歹势毋是，是予中国人关。啊，有个人说，较奇，啊是安怎中国人要关？关越南人的国父，而且阁是哦，蒋介石关的，吼、哦，伊迄是1930年代的时阵呢，胡志明，伊伫世界各国走跑，奔跑，吼、哦，要救国，吼、哦，要找出国际的支持嘛，所以伊才1930年代嘛去到即个中国，啊，当然伊有甲中国国民党、中国共产党拢有直接的，啊，尾啊，即个蒋介石因这边咧，中国国民党怀疑讲吼、哦，你胡志明是即、這个。中国共产党要白啊，所以呢，就甲关起来，关伫广西关一冬，啊、哦，关伫广西关一冬，啊，所以伊是用关伫遐时阵，伊所写的诗吼，伊的一挂心情吼、哦，所以这是《狱中日记》吼、哦，啊，因为胡志明嘛，中国国民党关过，所以对中国来讲是真认识的，伊真了解中国的真面目啦，所以越南因祸得福啦，好佳哉。伊若胡志明若无予中国关过吼，伊可能阁想讲中国人是好人，啊，可能影响到伊1945年的决定。1945年有啥物款的情形，咱等咱等下会来讲吼。好来，咱先后一遍。咱用迄个胡志明的即个诗作例，就是要甲各位讲，越南过去嘛是用汉文，尤其是中国统治1000冬。尾啊，虽然因独立了，伊成立伊封建王朝嘛，阁1000冬，但迄1000冬当中，伊嘛是拢用汉字吼、哦，所以你像讲东西三百首，唐诗三百首，你要用越南话来读嘛是会通啊。有人想讲，这东西若用台语来读，是毋是做押韵的吼，啊做台湾的气味？其实不只是台语，客语嘛会通，广东话嘛会通，越南话嘛会通，啊、哦，用这个。提供这东西三百，是因为这是较特殊的文言文的一个体例，所以你不管是广东话、客话、台语，本来就拢会通啊。迄毋是干台语的特色尔，哦。比如讲像越南话内底呢，像这床前明月光，哦，床前明月光，啊，你若是用越南话来念，伊讲床前明月光，哦，越南话嘛是会读，嘛会念一下，哦。所以呢，用台语来读东西，迄毋是台语的特色。哇，迄是汉字文化观的一个共同的一个现象哈。来，好，一张。啊，这个越南啊，咱简单讲一下哈。伊这个和中国直接统治1000冬，啊，过来伫10世纪的时阵，独立了呢，建立家己封建王朝，嘛差不多1000冬哈。啊，这个
到甲1862年诶时阵呢，伊正做法国诶殖民地啊，啊，甲1945年这段期间呢，将近要甲100冬诶期间呢，是即法国诶殖民啊。啊，1945年以后呢，胡志明趁机会趁日本投降诶时阵，摕到即个政权啊，啊，宣布越南独立。即部咱等下详细讲吼，好，过来搁试者吼。啊，伫中国统治时当然是用汉字。啊！伫封建王朝时阵，伊个官方诶语言文字呢，主要嘛是用汉字哈。啊，过来，伊伫民间开始有形成字南字、字南字、字南就是南方诶文字，伊则是越南字，啊，是南方诶文字诶意思。啊，字南就是啥呢？淡薄仔类似咱台语诶歌词啦。啊，咱若对即个古早即个台语诶歌词呐有了解，就讲用汉字来写台语，或者是各位咱若去唱 KTV， 伫 KTV 诶时阵呢？比如讲，你唱《双人枕头》哦，啊，这歌词用汉字来导导台语的，这种的做法淡薄就是类似这个字南吼。好，再来试一下吼。啊，伫法国统治的时阵，当然伊主要是用法文啊，啊，但是伊上是法国人是允准伊当用这个越南罗马字吼。啊，再来，到1945年，胡志明宣布独立了，伊就采用恢复越南语文，啊，佮使用越南的罗马字，来佮试一下。啊，咱即摆看伊个越南文学史的一个史观的情形吼。越南的即、這个，若讲到越南文学吼，一般伊是安怎定？因的史观甲咱台湾较无共吼。咱台湾的包括真侪只台湾文学研究者的史观，拢是徛伫中国角度伫看咱台湾历史，看咱台湾的文学。咱即摆看咱越南是安怎看吼？越南文学引进人个，越南文学史是为因从咱为10世纪。啊，越南独立了才开始算。啊，若10世纪以前的呢，搁试一下吼。10世纪以前的，迄挂用汉字所写的文献，因安怎看待？就是中国人统治越南迄10冬，迄1000冬所写的遐汉字的文献，因认为迄是因为迄是统治者为着因统治的便利，所以记载。哦，所以迄无算是越南文学，迄只不过是历史的文献尔，是统治者留落来的文献。伊是用这个角度来伫看，啊，正讲越南文学咧，是为10世纪越南独立了呢开始算，啊，这越南文学会当分作古典、甲这个近代、甲现代两个大个时期，然后那分作这两大时期的时阵，那古典文学咧，因看是安怎？那汉字写这部分吼，伊会过滤过，用汉字文的文写呢，你得爱是越南人，而且爱有越南的精神，啊，你写爱有。越南人写的，或者是除了越南人之外，还佫有越南的精神。安尼的时阵，伊才会当收入伫即个越南的古典文学内底。吼、哦，那用汉字写的是安尼吼。啊，过来，你若用字南写，当然迄个算越南的文学啊。啊、哦，而且呢，伊呢即个越南的古典文学，伊即卖重点主流呢，拢是探讨用字南、用越南文字所写的遐文学作品啊。那用台湾的角度，就是。台湾的古典文学就是爱用这个歌词啊，来写遐台语文学，还是讲遐客语文学，迄较算是古典文学啦。啊，你若是中国人来到遮，比如讲这个一挂中国人来到遮呢，啊，来遮探勘，来遮旅游所写的遐物件啦，迄无算是台湾的文学啦，无算台湾古典文学。可惜台湾的这个。包括像陈鸿明因遮个人呢，因个观点拢用中国观点，拢把迄挂包括譬如讲像沈公文啊，哦，也是讲即个一挂中国个遐个文人来个台湾来遮探勘，哦，来遮佚佗几工啊，佚佗几个月啊，用几冬了就转去，写个物件拢讲是台湾个古典文学，哦，啊，即种个观点完全甲越南是无啥共个，哦。啊，若讲到现代呢，吼，咱主要讲是古典的部分。啊，若现代呢，现代当然就是以这个越南罗马字用越南文写较准算。啊，若法国时期，法国统治的时阵用法文写，迄边呐，基本上因拢无咧讨论遐部分，因认为迄是过渡时期，过渡时期的文学作品。啊，因重点呢，拢是用越南人用越南文书写，遐开始算是越南文学。啊，后来后一张吼。这是伊个即个，好来后一张，啊，搁后一张，后一张，哦，搁后一张，
好，请咱即摆来看，咱拄来介绍即个字人文学嘞，生做啥物型嘞？像即就是字人字啦，字人字，啊、哦，字人字。比如讲，咱看迄排吼，啊，横的迄砖嘞，第一砖，迄是啥物意思？啊，伊讲展览中国的伟大，啊、哦，伊这是即个真有名，即、這个越南的原著，啊、哦，一个作家嘞，真有名的作家嘞，伊所写的作品哈、哦，叫做《翠桥传》卷九哈。哦这个原著呢，伊本身会用写汉文，会用文言文，啊，嘛用字人文。但是呢，因即卖呢，伊流传落来，上，予人娱乐的拢是字人文的作品啊，足少人会去讲伊用汉文写的物件。啊、哦，好，来后一张，好，后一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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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啊，咱拄则讲着讲，伫越南封建王朝时期呢。大多数的时代拢要是用文言文做主流，啊，但是其中有几个啊朝代呢？譬如讲，像何归哩，也是用元光宗啊、元惠，这几个皇帝呢，较有越南意识的呢，因就要推行因的越南语文。啊，这种情形都甲咱台湾嘛足共款的呢。你也看，咱台湾，就算讲伫2000年。阿扁啊，执政的时阵呢，伊嘛唔敢宣布把咱台湾的原住民话，也是客话，也是台语啊，变作官方语言，变作国语嘛唔敢。伊要是维持使用中文做唯一的国语、唯一的官方语言啊。啊，即个越南过去嘛是同款，啊，甚至个咱拄则讲韩国过去嘛是同款。但是呢，等到有一天变卦，啊，当时要变卦，总是有可能的。那台湾意识有够强的时候，有一天就会变怪了。来，再后一张，好，后一张，后一张，好。啊，这个越南近代呢，在二十世纪初期的时阵，在和这个法国统治的时阵，因呢，这个因这文人、因这作家呢，嘛拄一挂问题啦，吼，就是讲为传统到现代，啊，这个汉字呢来取两个哈。汉字文言文这物件已经无下时代啊，所以汉字也好，字典也好，尾啊会拢甲淡掉去。但是正拄着一个问题，就是讲，啊，要越南人要创作的时候，是要用法文，还是用罗马字？就是越南罗马字哈，越南文哈，伊嘛有一挂争论。即个咱早前的台湾，伫日本统治的时代，啊，毛所谓的新古文学论证，还是讲台湾话文论证同款。啊，日本统治台湾时阵呢？伊嘛有一个困扰，到底是要用日本话，还是要用中国话，还是要用台湾话文来创作毛这争论？啊，越南嘛有，不哩个呢，咱越南比咱较清楚，啊、哦，咱个来后一张，后一张，也就是讲呢，因这个主张法文的大多数拢是法国人啦，当然嘛有一部分是越南人，不哩个呢，通常越南人，特别是迄挂，伊那是伫法。国的统治之下，这种新的教育啊、哦、体系下面大汉的这些少年人呢，虽然伊会支持用法文，但是因认为法文迄种是一个过渡性的工具呢，过渡性的工具呢，啊、哦，这个啊后一点哈，因认为呢，法文呢只不过是越南人呢，伊要进行现代化、文明化的工具之一呢，但是因的最后的目标呢，要是要建立。台湾，建立这越南语文吼，咱后一张，啊，这是迄当时的报纸，咱后一张，啊，咱即摆举一个例啦吼，譬如讲这个环境吼，这个越南的一个真有名的作家，伊嘛是这越南的这《南方杂志》的一个主编吼，啊，《南方杂志》是越南近代对越南文学、越南文化、吼越南语文，伊真有贡献的一份杂志吼，伊呢。在1931年的这个《南方杂志》第164期内底，伊就讲到吼，咱这是一个原文吼，咱即摆看我翻译过吼，来后一张，伊就讲啥呢？这个环境呢，伊本身是伫这个伊的法文嘛，足够讲的，啊，当然汉文字人嘛拢会晓，啊，越南罗马字嘛拢会，伊是多语言的人才吼，啊，是伫这个法国的这个现代这个教育体系下面大汉的一个人嘞，吼。虽然讲伊法文嘛足牛的，但是伊安怎讲？伊讲吼，总之呢，国学袂使脱离国文啊。若无国文，就无法度成立国学。
吼，啊，咱越南国过去无应该用汉字来建立国学，未来嘛无应该用法文来建立国学。咱越南国要建立国学，要用越南语文才对。也就是讲，伊咧编这份杂志的时阵，伊有当时嘛用法文来书写啊，吼，啊有当时也用越南文来书写啊。虽然伊法文嘛足够的，但是伊认为讲，迄是过渡期的尔。长期尾，咱嘛是要建立越南语文的主体性，建立越南文学的主体性。相对你来看，咱台湾的作家是安怎？你看陈鸿明、黄春明，因这的作家，明明看起来都台湾人咧，台湾出世的囡仔咧，啊，他会讲放弃家己的母语，啊，叫咱台湾人来放弃母语，然后去采用中文，是安怎来安尼？啊，你会当讲？中文的国不二种嘛，伫中国国民党统治之下，咱无法度暂时使用，过渡时期，咱能接受啊。但是咱长期目标是要啥？当然建立家己的文化的主体性啊。就亲像讲，现处时，咱是由中华民国霸占掉的，无法度嘛。暂时有一寡体制是教育，但是咱嘛是五万啊，咱是要建立咱家己台湾的一个国家嘛，哦。啊，所以你看人越南不是安尼，人伊目标甲手段是分较真清楚啦。后一张吼，重点就是讲吼，市民者的语言呢，是暂时的艰苦，还是终极目标？哦，就这一点，台湾人、越南人、韩国人无共去啊。你啊看人韩国，人对于人的韩国语文嘛足坚持的啊，嘛做主持的啊，所以人唔才造成人这个寒流出来，咱越南嘛是啊，干那咱台湾人啊，啊、哦、对家己的语文无坚持、无自信的，来后一个。啊，为什么安尼？啊，为什么当初是越南伊会当真成功把这个汉字引导去？啊，为什么伊会宣布要用越南语文去换罗马字？这甲这个基础大战了呢，怎介绍呢？去占了越南嘛有关系吼，来咱后一张。啊，这段历史呢，包括我以前嘛唔知影，我嘛才几当前去这个越南做调查的时阵，啊，听到遐一个老兵，伊当初是捌参与过这件代志，伊伫讲，我才开始注意到这诶历史，才开始学较侪资料吼。过去咱拢是听咱历史教育拢是讲啊，了1945年军国开罗宣言，啊，咱台湾就回归祖国啊，拢讲这种啊，哦。啊，但是正确来讲诶，蒋介石来台湾是安怎？伊是根据即个麦克阿瑟诶命令，代表联军来台湾以及越南北平呢，去接受日本军诶投降呢。结果后壁迄段去越南接受日本军诶投降，即半拢毋敢讲，因即伊闹鬼台啊。所以咱今仔着爱甲突破伊家规，甲即段历史补充互各位知影吼。伫1945年8月15日。日本天皇正式投降进程咧，胡志明，咱拄仔看胡志明，伊已经听到风声，伊早就知影。伊讲吼，伊早就听接到风声，讲吼，日本连年要投降，而且投降了咧，蒋介石会即个接受即个联军的委托，来越南接受日本军的投降。所以呢，伊就想讲，日本军若随投降咧，伊要安怎？伫越南全国发动起义，而且要随接受日本军的武器。伊安尼才有当摕到武器嘛，啊、哦！因为迄当时1945年以前咧，越南是法国的殖民地，啊、哦！啊，即、這个所以讲1945年8月15日咧，日本天皇正式宣布投降了咧，胡志明虽宣布迄个越南各地起义，咱即摆看到这是越南地图，内底一点一点，迄就是伊的起义成功的城市啊，会使讲是全越南拢起义成功，短短两礼拜就起义成功啊！所以各位，即摆若有机会去越南去旅游的时阵吼，伊的大城市一定有一条路叫做8月革命大道、8月革命的大道，伊迄就是咧纪念这件代志。啊，8月15日了，两礼拜之内，伊就起义吼，全国差不多才讲是起义成功。所以伊的迄当时的气势足好的，所以伊就随赶伫蒋介石的军队也未入去进城，伊就随宣布越南临时政府成立。过来伊伫同年。1945年9月7日呢，伊遂宣布越南民主国成立。啊，为啥伊要赶紧成立？因为真正日本就投降了呢，麦克阿瑟真正就是
发布第一号的命令，要求蒋介石代表联军来台湾以及去越南的北平来接受日本军的投降。真正让胡志明又到准准准啊！来后一张，再后一张啊！啊，迄当时呢，越南方切做南北啊，北部是由蒋介石的军队啊占领啊，啊南平是由英国的军队去占领啊。啊，这个蒋介石真正迄当时的为云南嘛，云南啊，派叫迄个卢汉吼，带领20万的军队进入越南北平要收哈。啊，咱即摆看了这珍贵的相片，这是我为越南摕转来，透过关系去越南遐摕转。这是迄当时的蒋介石的军队呢，走去到这个越南的海防啊，因遐有阅兵台，因伫遐集结，军队伫遐集结，伫遐阅兵的情形。然后一张，啊，这是因的蒋介石的军队呢，要进入越南河内的一个相片吼。过来后一张哈。啊，这嘛是因的军队伫海防遐集过来啊，要向海防是因的一个海港啊，越南北平的一个海港啊，因的军队伫遐集过来，所以当时蒋介石真啊派20万的军队去比较越南哈，啊，这20万的军队去比较越南发生怎样代志？吼，真恐怖的代志！伊这20万的军队去，你嘛知？啊，这军队纪律拢足歹啊，甲来台湾军队一模一样啦，去比食物件无要共付钱啦。哦，啊，坐车无要共付钱啦，啊，佫炸传染病迄味啦，卫生足歹个啦，所以造成当地人足反感个。佫来，蒋介石提出两个条件，第一个就讲吼，要求胡志明个讲，我即20万个军队呢，食个、穿个、用个，拢爱你越南买单啦。哦，你啊佮供应粮食，供应我即个军队要食、穿、要用个物件，甚至爱大批即个黄金爱予我就对啊。啊，迄当时越南拄啊好。南北铁路中断去，啊，南部的米无法度运起来北部，啊，北部啊都要收成歹，无啥物件通好食，也就是因咧欠粮食咧欠亏啦吼。啊，粮食欠亏的情形之下，但是蒋介石要求你啊还粮食啦，无我这20万的军队要食啥？啊，所以呢，胡志明只好着收刮人民的物件，食的拢交交出来，通好互蒋介石。所以呢，真侪人着安怎，物件交出来就无通食嘛。啊，是安怎？夭死啊！所以，迄当时听讲，根据统计，超过200万人夭死，200万人哦。哦，咱台湾讲28才死几万人，因是200万人，因为安怎夭死呢？安尼无要紧，蒋介石佫要求讲吼，第二个条件，你呢？你宣布，虽然你脚手较紧，脚手较慢吼，宣布你越南独立，你有国会，有政府，但是你息要让一半出来，你要让一定的息出来，好上。哦，亲蒋介石遐个越奸呐、越奸呐，因为呢，中国国民党伫越南嘛扶持越南共越南的国民党啊，嘛有一帮亲中的越南人就对啊，甚至其中一个带头的黄海是阮海臣啊，迄个是虽然是越南人，但是伊有加入即个黄埔军校，甚至伊尾啊嘛带一个中国某，啊尾啊落跑吼，嘛是走去中国啊，啊所以蒋介石要求讲你爱。副主席，总统迄个国家副主席按让出来，哦，阮海臣做。啊，你即个国会呢，顶顶呢，即个席次，哦，一定的席次按让出来，哦，亲中的人对做就对啊。啊，当然胡志明就足生气个啊，讲啊，你也要食，也要掠，吼，啊，安尼哪会使？哦，啊，要甲摕粮食，啊，要摕黄金，啊，搁我国会，我政府官员，你也要叫我让一半席次出来。当然，伊就足生气个，啊，足生气要安怎？伊来想办法甲蒋介石赶走伊咧。好，来后一张，再后一张，咱即摆看即个相片，这是迄当时越南的游击队所做个即个通报器，用竹仔做个通报器，咧通报讲吼，即蒋介石的军队已经走到啥物所在，啊，要做通报吼，即一个通报器吼，过来。咱即摆看即、這个即幅图呢，是迄当时胡志明伫咧想。要安怎才会当把这个蒋介石的军队赶走去？因为伊对中国足了解，讲这个蒋介石若无走，会安怎？越南、越南会变成中华民国的一个越南省啊！伊真知影，咱拄则讲，伊予国民党关一党过嘛，伊知影中国人野心嘛。啊，为什么中国要摕越南？因为迄当时日本拍中国的时阵呢，尾啊有南进嘛，咱台湾嘛是南进基地之一嘛。啊！伊上南平就是要为越南遐拍中国嘛，所以日本尾啊，伫1940年代去占越南，
要用越南做基地，通啊拍中国。所以中国伊嘛想要用这個理由要甲越南吃起来，哦、啊，所以你啊看伊蒋介石一开始是中欢喜个，想讲越南早晚要甲吃，不止越南，规个东南拢要甲吃起来，啊、哦，所以胡志明真巧，伊知影中国人个险恶，所以呢，伊就来想步数，啊，尾啊伊想出一部苦肉计，苦肉计来熬一点，啥物款苦肉计呢？伊知影即个法国呢，足想要阁倒来继续统治即个越南。所以伊就甲法国讲，讲吼，安尼啦，你若帮我甲蒋介石赶走，我欢迎你继续倒来统治越南。私下迄个讲，所以伫1946年呢，三月初六，伊甲即个对胡志明甲法国私下签下一个密约，一个密约六三密约吼。啊，啊，迄当时当然胡志明骂甲，骂甲为啥你若要出卖越南？但是迄是伊苦肉计。啊，即个法国呢？伊嘛足欢喜个，讲哎，阿奶，我来咱继续当个统治越南嘛袂歹呢，所以伊就去找蒋介石谈条件，讲你蒋介石若退出越南呢，我愿意放弃过去呢，中国甲法国签订遐不平等个条约，拢放弃掉，拢甲恢复个准拄煞。啊，蒋介石听了嘛袂歹呢，伊就想讲安尼嘛好，你若放弃遐权利，哦，啊过来安尼也当专心应付遮个即个甲共产党个即个内战。哦，伊咱甲军队等去拍伊来战，伊嘛袂歹咧。所以尾啊，蒋介石才伫国际压力伫越法国个压力之下咧，才退出越南。啊、哦，伊个军队1946年才退出咯。好、哦，过来啊，一张。所以咱拄则讲个遮个历史呢，即伫越南个教科书拢有写。伊个高中、高三个历史教科书，咱只看这是伊个教科书封面啊。伊、哦、个第12册就是个高三个教科书，来个后一页，过来试一下哈。伊个教科书内底拢有写着，99%拢有伫遮。啊，有诶是我访问其他诶人，包括我拄则讲迄一个老兵，伊所补充诶吼、嗯。啊，所以你啊看，那越南人啊，只要读到高中以上诶，读到高三以上诶，伊一定拢足切蒋介石诶，啊嘛足切国民党诶。因认为蒋介石是歹人，为虾米？因为蒋介石捌甲因国父关过，吼、哦，啊，佫捌想要霸占越南。哈、哦，所以中即个越南人咧，那读个大学个吼，拢知影这段历史哈。啊，最后呢，咱也看着就讲，1945年呢，越南伊要阁战争，就是讲即个胡志明宣布越南独立了呢。第六天，伊就随宣布推行越南话，推行越南语文，所以伊就发动一个即、這个学习越南话、学习越南语文的一个成立即个平民教育署啦哈，啊，过来发动即个运动哈。叫大家人来学，像这是伫庄卡，伊嘛开始伫学越南话即个书写，过来后一张，甚至伊个游击队，你看伫山顶尾穿甲叉咧边啊嘛，照常伫学越南罗马字，就是学讲越南话要哪读，要哪写，越南话毋是干要讲尔咧，爱个样读，会样写，人是有即种个志气。虽然迄当时要搁咧拍游击队，虽然因越南民主国宣布独立，但是要无半个国家承认因咧。啊、哦！因爱过几若冬，才有国家承认。因一开始嘛无人承认，但是人就有这种气魄甲勇气吼、哦。所以人伫这个游击队嘛，照常伫学吼、哦。来啊，这样。最后呢，这是这个1945年6月25日的一份越南独立的报纸，这份报纸叫《越南独立报》啊、哦。顶头一放假啊，郑秋平啊啊，顶头遐一放假，看后这张。这个放假是咧讲啥呢？是咧讲。日本的帝国主义咧侵略亚洲的国家啦，亚洲的弱小民族。顶头迄个剃光头，迄个是岛，就中国人、中国人。啊，中迄个是越南人。啊，上惨的方，地底下开呢，哦，是台湾、朝鲜、满洲啦。所以伫迄当时的越南人的眼中，台湾甲中国是无共国的呢，是无共的民族呢。啊，咱台湾上细方地底上下开，因为咱是伫日本帝国的直接统治之下，结果咱台湾人目睭又哪把糊掉。哦，还阁想讲这是祖国，哦，中国这是祖国要来解救，结果伊毋知影是毋知影好咧，哦，所以咱台用这做教训啊。咱来学看人当初是若毋是胡志明遐有眼光，甲蒋介石赶走的吼。即摆中华民国可能伫遐臭呛啊，讲伊阁有两个姓，一个是台湾姓，一个是越南姓。哦，好佳哉，迄当时胡志明有眼光，甲赶走的吼、哦。来，后一张。我想就讲到这吼，最后这部分再咱切掉哈。哦，这因为咱时间的关系，我想我就讲到这。哦，啊，那各位对这有趣味呢，我的网站拢有啦哈。我的网站，Google 拍蒋伟文，
啊，啊了后你着找我迄个内底，我有些掠我研究论文，我研究论文内底拢有讲着，我册内底拢有写着吼。好，啊无我先时间的关系，就先讲到这，啊，感谢大家，好，多谢。起立，立正，起来，休困十分钟。啊那阿妹。